面的前方向。为什么前面有举手的来宾举手呢？好，那么仔细观察一下，它目前呢正在施渔人员的左下方。好，那它看起来既不是红鱼，也不是鲨鱼哦，那它究竟是什么鱼呢？它其实是粪鱼的一种。那粪怎么写呢？愤怒的愤去掉心字旁，再加上有鱼字旁，就是粪鱼了。它的全名呢叫做波口后头粪。好了，我们呢仔细观察一下它的身体外观，可以发现呢，它的头部很像活化石的中国后，并且呢，它的嘴巴是呈现波浪状的，所以呢才被称为波口后头粪。那这个名称呢有一点难记，所以呢我们帮它取了一个比较可爱的名称，叫做波波。好，所以呢等一下呢我们也可以来到展示缸前面看一下波波哦。那它呢会趴在展示缸前方，所以也可以趁机可以看一下它的嘴巴是呈现波浪状的。好，那我们介绍了这两种生物之后呢，大家也会发现啊，有一些红鱼是没有尾巴的。好，这些没有尾巴的红鱼难道是特殊的品种吗？其实不是哦。这些没有尾巴的红鱼呢，它们其实是比较早期所引进的红鱼。为什么早期引进的红鱼会没有尾巴呢？因为在早期的时候，我们会认为红鱼的尾巴整条都是有毒的，所以渔民呢，为了保障自己的性命，所以呢，索性就把整条尾巴都切除掉了。直到后来，渔民知道红鱼的毒在哪里呢？在它们尾巴连接身体1/3处翘起来那根刺，那根毒刺才是有毒的。所以后面所引进的红鱼呢，都有保有完整的尾巴，就是这个原因哦。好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渔人在进行喂食的时候，喂食红鱼的时候，并不会直接把饵料放到红鱼的嘴巴之中，而是会隔一小段距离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最主要是因为红鱼的咬合力很惊人，所以呢，如果红鱼不小心咬到施渔人员的手呢，是非常痛的哦。就有施渔人员分享过被红鱼咬到究竟是什么感觉。好，这个感觉呢，大家回家的时候也可以 DIY 一下。好，怎么做呢？这时你要先伸出你的手指头，并且呢，把它放在门缝之中，并且大力的把门关上。好，这种痛处呢是非常痛的。好，相信各位来宾呢也有不小心被门夹到过，好，是非常痛的。那被红鱼咬到呢，是比这种痛还要再痛上好几倍。所以呢，施渔人员为了保护自己的手指啊，并不会直接把饵料送到红鱼的嘴巴之中，而是会隔一小段距离。好，除了要保持安全距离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发现，施渔人员手上会戴成一层手套。那这手套呢，其实有3层哦。好，上面和最后一层呢都是棉质手套，白色的棉质手套。那第2层呢是防沙手套，防沙手套是铁质的手套。那这样3层呢，都是为了保护施渔人的手指，降低被红鱼或是鲨鱼咬到的伤害。好，那除了要介绍施渔人的装备呢，大家也可以发现啊，在施渔人周围最多的海洋生物呢是什么呢？就是身体呈现金黄色，并且背上呢有一条一条老虎，类似老虎的斑纹。这种海洋生物呢叫做黄金鲳。黄金鲳还有另外的名称呢，叫做无齿鲳。为什么要叫无齿鲳呢？并不是因为它的行为卑鄙无耻哦，而是因为它们没有牙齿。好，无齿鲳、黄金鲳其实在小的时候是有牙齿的，只是长大之后呢，它的牙齿会渐渐细小，甚至剥落。然后这时就会有来宾好奇了，既然它没有牙齿的话，到底要怎么吃东西呢？好，所以大家可以观察一下，它们会跟在大型的海洋生物后面，像是红鱼或者是鲨鱼后面。那这些大型的海洋生物呢，在吃东西的时候非常的豪迈，会掉出许多的食物碎屑。这时黄金鲳就可以透由这些食物碎屑来借此饱餐一顿的。那也因为这样的特性呢，所以黄金鲳还有另外一个比较有趣的名称，叫做大海中的领航员，因为他们都会跟在大型海洋生物后面。好，今天大家如果有去潜水或者去浮潜的话，有看到黄金鲳，是要拍照留念比较好呢，还是赶快离开这片水域会比较好？好，要赶快离开这片水域会比较好哦，因为如果今天比较幸运一点，跟着的是红鱼或者是海龟的话呢，那还算很幸运。如果今天再更幸运一点的话，那跟着的是大型的鲨鱼的话，就会对各位来宾的性命造成疑虑哦，就是会有生命的危险。所以呢，下次如果看到黄金鲳的话，最好的方法呢是赶快离开这片水域，会是比较好的哦。
那除了要介绍这些海洋生物之外呢，我们也要来介绍一下失渔人员的装备。除了有手套之外呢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失渔人后面背着一个气瓶？好，这个气瓶里面装的究竟是什么呢？好，那我们来猜一下，我们有2个答案让大家猜。第一个是空气，第二个是氧气。好，一样用举手的方式来回答哦。觉得里面装的是氧气的来宾呢，请举手。好，谢谢，请放下。觉得里面装的是空气的来宾，请举手。好，谢谢，请放下。举空气的来宾比较少哦。好，那正确的答案究竟是什么呢？好，气体里面装的呢是空气哦。好，里面装的是压缩空气。那为什么不是装氧气呢？因为如果氧气吸太多，会跟喝太多水一样，会导致中毒，也就是产生氧醉的状况，会导致失渔人在水中呢可能会有身体不适、头晕目眩的状况。所以呢，为了确保失渔人可以在水中安全的喂食，所以里面装的是空气，就跟我们在陆地上呼吸的空气是一样的。那一瓶气瓶呢，大概可以用1个小时，所以呢，我们失渔人会在里面呢进行喂食，长达15分钟。那接下来的时间呢，就会进行清缸的动作。好，除了要介绍气瓶之外，大家也可以发现失渔人有时候在喂食的时候呢，也会不断的转圈圈，原地的踏水。好，并不是因为他喂食喂得很开心，然后加码表演水上芭蕾舞哦，水中芭蕾舞，而是因为这些海洋生物在喂食的时候呢，会围绕在失渔人的周围，它们游动速度比较快，体型也比较大，会产生水流，所以失渔人员呢，为了可以确保大家都可以看到它，并且它还可以保持在展示缸的中间，所以呢，它需要不断的转圈圈，来确保呢，它可以一直待在这边，不被这些强劲的水流冲走哦。好，那我们看了许久展示缸内的生物，可以发现呢，这些生物就是它们的种类非常的多，有大有小，颜色也非常的不一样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来帮展示缸内的生物来区别好了。我们能用体型来帮它们做区分吗？哦，是可以的哦。那可以用颜色来帮它们区分吗？也是可以的哦。那可以用好不好吃来帮它们区分吗？好，是不行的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边是海参馆，不是海鲜馆哦。好，所以大家不要在海参馆里面说，这个鱼很好吃，或者是呢用好不好吃来帮他们区分哦。好，那么究竟呢可以用什么更准确的方式来帮他们区分呢？其实可以用硬骨鱼和软骨鱼来帮他们区分。硬骨鱼呢，就是指黄金鲳这一种。那硬骨鱼的特色就是它的尾鳍上下是对称的，所以呢，它就是硬骨鱼。那如果像红鱼或者是鲨鱼，它们的尾鳍呢是不对称的，所以呢，它们就是软骨鱼哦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失渔人比出一个手势，代表什么呢？喂食结束了，所以呢，要请各位来宾用热烈的掌声来欢送他。然后那么掌声标题呢，直到他离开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大家可以发现他刚出场的时候呢是被拥簇的，很像大明星。可是离开的时候呢，好像没有很多海洋生物想要理他，就好像边缘人一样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用掌声来谢谢他。好，为什么这些海洋生物不理他呢？因为海洋生物也是比较现实的，知道失渔人有饵料可以吃。